小李师傅，在。别等红灯了。好的，继续行驶。啊？他打的转灯吗？啊。等一会儿咱们在那个口第一个试一下子啊。对，他想超前面那车，对吧？就不等了。太听主人话了。这里是真辅助驾驶长测，一档见证汽车辅助驾驶进化的节目。我是大图。OTA 之后，车的驾驶风格有多大变化？相同的目的地，它会不会越开越溜？这类问题的答案呢？您可以在这档节目中找到。这一期深挖理想 L7，我们用了将近100天的时间啊，让它在2个固定的起点和终点之间往返行驶了1万公里。除了会设置一个收费站途经点，给这段路程加入一个高速的部分之外呢，路线的选择权全部交给车机，尽量模拟我们开车的真实日常。这台 L7 呢，我们是在车机版本 7.3.0 AD Max V13.0 端到端加 VLM 模型的时候开始测试，经历了 7.4.0 7.5.0 最后来到了万众期待的 8.0.0 也就是这个 VLA 司机大模型正式上车的版本 AD Max V13.4 结束。哎，没结束啊，在我们这期视频的后期过程中呢，我们这台 L7 收到了 OTA 8.1.0 的推送。看了一眼更新内容啊，你还真别说啊，请对症下药，提到了好多测试中曾经遇到的问题。于是我们也是快马加鞭，赶紧上车啊，加急测试了一番。汇报的部分告诉大家结果如何。如果把理想 L7 比喻成身边的人啊，那我觉得他可以算得上是班里有点偏科的课代表，某一科十分优秀，同时某些学科的成绩呢就是提不上来。想知道他智驾长测的表现如何吗？咱们细说。智能驾驶已开启，接管次数是这台车最值得大书特书的地方。这个理想 L7 呢，是我们参与辅助驾驶长测的4台车里接管次数最少的。100天1万公里的测试周期内呢，它一共接管了123次。我知道您对这个数字没有概念啊，相同的测试方法，特斯拉 Model S Plaid 接管次数，哎，是不是有概念了？而且响子还有一个特点呢，就是手越开越熟，接管次数呢逐月递减。测试第1个月平均开1周大概得接管14、15次，第2个月平均1周接管8、9次，第3个月呢接管从8、9次降低到7、8次，最后1周啊是更新完 VLA 的1周，1周一共接管了1次。如果从里程维度看啊，那理想 L7 开始测试的时候呢，差不多是60公里一接管，到第3个月进化到110公里一接管，然后更新 VLA 那1周啊，飞跃到行驶了869公里，只接管了1次。那系统迭代对体验的提升啊，是肉眼可见的。除了接管，这台车在避让这一块做的也有点东西。难度不高的静态车辆避让，右边有车停着，它能做到丝滑驶过。那有点难度的动态并行避让，它也行。比如这次啊，右边有一台社会车辆被辅路进来的车挤了一下，不得不减速往我们这边靠。就在那一刻，理想 L7 呢几乎是同步做出了反应，轻打方向往车道内的左边靠，同时带一脚刹车。堪称是教科书级别的防御性驾驶。不过面对这个施工的桩桶啊，他就有点心虚了。我操，停了！紧急接管，绕行成功率没办法做到100%。接管车辆，然后干预。我们依旧建议啊，辅助驾驶过程中呢，只要您视野里出现了这个施工场景，别堵啊，提前接管最稳妥。对于车道的识别，理想 L7 倒是非常的准确啊，无缘无故进入自行车道这种情况不会出现。另外，在能见度不高的夜晚加下雨的天气里呢，辅助驾驶也能做到稳定表现。哎，你看它能识别到出来这个减速，哎，真漂亮，哎，挺好。OTA 8.1的更新内容里边专门提到了提升绕行能力。那最新系统版本状态下的 L7，在遇到高速匝道口的占道锥桶的时候，做到了成功绕行。虽然这个施工场景和之前遇到的可以说是完全不一致，但是从它的丝滑表现和主观感受上来看， L7 更新之后绕行能力的确有提升。
从小标题能看得出来啊，报喜阶段差不多就结束了。下面就是理想 L7的另一面，能做到62次经过，61次逆行也是没谁了。问题出现的地点是云蒙大桥。那这次的理想呢，相比 FSD 是进步了，它可以正确的拐到无名小路上，但是呢，会在最后一步，它会在无名小路上义无反顾的逆行。不知道您看没看过那期特斯拉 FSD 的汇报啊？也是在这里呢屡屡抽风。那接着说理想啊，转弯过程呢，如果遇到路口有车，那想的就是车头顶车头，谁也别想走。那如果对向车道没车又不接管呢？还是一样，现在就逆行着，是不是啊？是不是啊？一直逆行是吧？如果逆行到一半，对面来车了呢漂亮，回来了，我操？62次通过这个路口，逆行61次。哎，这时候肯定有人好奇啊，没逆行那一次是不是成了？那一次他掉头了。 Amazing。更新到 8.1 之后 ，L7 面对这个路口状态依旧，多次尝试，一次没成。好，逆行，左转，一样。在这个路口蹲守了一段时间之后啊，我们发现很多社会车辆在进入这条无名小路的时候呢，也会有意无意的驶入逆向的车道。不知道理想 L7 的行为是不是效仿的结果，或者和相似场景中的错误模型数据以及数据污染有关系？如果答案是肯定的，那它下面的几个毛病就解释得通了。理想 L7 呢，针对限速的逻辑是看得见但不遵守。在有明确限速40的城区道路，它能识别40，但是呢自己会在没有测速的地方开50。高速匝道呢，同理啊，它能识别30的限速，但是自己选择80车速进匝道，然后减速到60通过。升级到 8.1.0 之后的理想呢，依旧是这套逻辑，并没有改变。说实话呢，它在城区里不按规定限速行驶，确实是个问题。哎呀，但是啊，它在高速匝道拿捏限速的方式呢，有点像我啊，所以这波呢，我就难评了。认为理想做的对的呢，弹幕扣一个1；认为辅助驾驶就应该严格按照法规执行的，扣一个2。想看看各位限速判官的看法。何时变道，怎么变道，一直是智驾老大难的问题了。那 ADS Max 呢，自然也没能逃过这一劫。正确的变道方式呢，应该是先打灯再并线，但它呢，并线同时打转向灯，先并线后打转向灯，你看，差不多3到5秒，以及并线不打转向灯。这些骚操作呢都做过，甚至还会有这个连变3道的丝滑小连招。智能驾驶已退出。既不合规也不合理，还险些酿成事故。升级到最新的系统之后呢 ，L7 打灯问题依旧。如果理想在后续的 OTA 里能够将先打灯再并线这个安全准则设定成一个不可逾越的硬性规则的话，那这个不规范的打灯变道习惯应该就能在根本上被彻底杜绝了。但是它会侵占，这又是先转弯后打灯。至于连变3道，估计原因呢还是数据污染。针对错误的样本，理想呢还是需要加强过滤。总吃垃圾真不太行。另外，在刚开测的时候，这台车在高速上还出现过前方无车，但是却要无缘无故左右变道的奇怪现象。我左右200了。不过这个迷之操作呢，仅限开测的前几天，之后再也没有出现过。时间来到26年的1月，那此时的 L7 呢，已经不是初出茅庐的 L7 了，变道风格变得更加谦卑和文明。后边有车啊，后边有车它就不超了，急速逼近。在变道过程中呢，如果它检测到后方有车辆快速逼近，它会先放弃让行车辆之后再进行变道操作，但有的时候也会有一些小小的意外。哎呦我操！啥意思？我操！请控制车辆，智能驾驶系统他刚才是没看着那车是吗？刚才变道完事以后没躲，对，他在犹豫但是最后还是没有回来。对，看理也更新日志，优化嘛大概的意思呢就是一部分得到改善，另一部分呢留给下次。这台车在认绿灯、认红灯上都出现过问题，黄灯呢倒是认得挺准，只不过在他眼里闯黄灯，黄灯等于冲。尤其在开测的第1个月，频繁上演急速黄灯的戏码，见黄灯就是闯。
最抽象的一次啊，眼瞅着绿灯快结束了，他先是假装减速啊，就在这个司机以为他要乖巧等灯的时候呢，我操，闯黄灯啊这是！黄灯亮起瞬间，他突然提速，给司机来了个措手不及，直接来到绿灯那个刹个车，甚至还有一次呢，差点闯了红灯。那真是该慢的时候快，该快的时候更快，极大增加了出现事故的概率。哎，结果您猜怎么着？到测试的第2个月，这毛病呢说没就没了。右转，哎，咱刚想竖起一个大拇指，给他来一个高高赞的时候呢，随之而来就是2次哎，红灯了都不带停的，闯红灯的行为。在测试的第3个月，合着是憋大招呢。开始已退出，闯红灯呀又。 2次闯红灯呢，还都是在同一个路口。至于原因啊，我们从 SR 界面能分析得出来。理想呢对这个路口的标线存在误判，车辆明明已经过了等待区，但 SR 界面却闯红灯呀又。所以视觉感知出现问题的概率不大。我们推测啊，有可能是定位偏差导致这一情况的出现。那黄灯说完，该轮到绿灯了。测试进入到第4个月，车机版本升级到 7.5.0。这台车出现了2次在同一个路口把绿灯识别成红灯的问题。都已经是绿灯了，它还在显示红灯。不是红灯，哎，它不走。能看到啊，当时路面和车机导航信号均显示绿灯，而 SR 界面呢却一直显示红灯。自尔司机呢只能手动接管。到了红灯问题，是不是喜闻乐见的把红灯认成绿灯了呢？还真没有。啊，测试的最后1周 ，VLA 状态的理想呢遇到了这个问题：右转等红灯不走，红灯绿了也不走，最后惨遭后车鸣笛催促。同期呢，在另一个路口也上演了类似的剧情，右转没有红灯，但他却停住了等灯。我们以为他把自行车道的红灯错认成了右转灯，所以让他继续等灯。等到自行车道灯都绿了，他还在等灯，因为 SR 界面呢依旧是红灯。后车呢应该是实在受不了前车反复的违章走自行车道，超过了我们，并给了我们一个关爱的眼神。接着转弯这个话题啊，在刚开测的时候呢，理想 L7还出现过2次转弯之后路线选择错误的情况。一次呢是逆行对向的车辆疯狂鸣笛，第2次呢本来选对了路线，却强行想要去最左侧车道，险些发生碰撞。不过啊，升级到 8.1 系统之后的 L7，经过我们1整天的高强度测试，没有出现任何一个信号灯识别问题。哎，好了，恢复了，啊，这回恢复了。至于转弯问题，状态依旧啊，没有改善。李想同学，到，小李师傅，在，得益于 OTA 啊，我们这台23款老轱辘棒子理想呢，也是尝到了最新的 VLA 司机大模型。那新模型呢，支持用语音下达指令控车，所以解锁全新角色小李师傅。小李师傅，到，去左侧车道。啊，呼叫小李师傅可以让他执行加减速和变道指令。这条路先不按记忆，走左侧第2车道了，尝试向左变道。那这个理想的状态啊，就比如他在哪儿开得慢，你跟他说开快一点，这条道以后限速就按200跑。目标车速太高了，指令最高支持80公里每小时。哦，还行。小李师傅，这条路限速按照80走。好的，设置速度到80公里每小时。理论上，我们一点一点给它改进，它就会一点一点趋于那个完美的状态。但刚才那句话之所以有一个理论上，就证明现实还是没有那么丰满。我们实测了一次啊，在左侧是直行加左转的国道上，理想 L7呢最开始默认走左侧车道，但是因为呢我们的路线是要直行，所以选这条车道呢就很容易被左转的慢车影响效率。于是我们唤醒小李师傅。小李师傅，到，以后少走左转直行共用车道。他回答道：好的，记住精密路尽可能走左侧第2车道。第2天呢，他做到了，按记忆将沿左2车道行驶。啊，选择了左侧第2条车道。但第3天及以后呢，他就仿佛什么都没听到过一样，依旧是最左侧车道。这个小鱼师傅的记性呢，说7秒是有点夸张了。
但差不多也就是7749个小时吧，可能是上岁数了。那这个上岁数的师傅呢，除了记性不太好之外，还容易耳背。马上没呀？叫他10次呢，他大概只有3次能听到。小李师傅，小李师傅，小李师傅，在。靠边接客，和理想同学一呼百应的状态呢，完全不能比。而且小李师傅和理想同学优先级完全一样，找师傅办的事儿，同学都能给你办了。理想同学，在。这条路以后限速按70走。好的，以后在京沈路我都会开到70公里每小时。小李师傅，这条路限速按照80走。好的，设置速度到80公里每小时。总之啊，希望之后的 OTA 里呢，理想可以优化一下老师傅耳背和记不住的问题。最新系统状态下的小李师傅应该是在努力记事了，但是呢，还是有提升空间。比如我们刚才提到的这个走左侧第2条车道的指令 ，OTA 之后，按记忆将沿左2车道行驶。他又想起这事儿了。但按记是忆把车速调到80公里每小时啦。于是我们又给他下了几条新指令。这条路以后记住在中间车道行驶。好的，记住京沈路尽可能走中间车道。在第2次路过验证的时候呢，几条指令里他只完成了一半。另外啊，唤醒小李师傅的难度比以前更低了啊，师傅耳朵更好使了，更容易喊出来。怎么说呢？鼓励式教育嘛，既然已经是初见改善，那就再给他点时间吧。那经过1万公里的实测，我给这台理想 L7 辅助驾驶表现的综合评价是及格。不过啊，仅从它通过 OTA 就能够实现从60公里一接管进步到跑869公里接管一次，这个迭代速度确实让我们觉得它的未来还挺可期的。理想 L7 对比参与长测的另外3台车，最大的长板就是接管次数啊，断崖式的领先。但是呢，与此同时，或许是因为大数据模型的采集群体不够优秀，也可能是因为训练的数据不够干净，它在一些关键的安全规范上还需提升，比如城区超速、转弯后压线、转向灯提前量不足、并线安全距离不够等等。希望理想的 AD 团队呢能够尽快净化大模型的数据，给孩子吃点好的，给到我们一个既聪明又守规矩的智能辅助驾驶系统。节目的最后，我们还是要再一次强调，辅助驾驶现阶段只能作为辅助。开启后呢，驾驶员一定要集中注意力，盯紧路面信息。电脑呢不像人脑啊，它不会替你躲坑，也不会像老司机一样给路边弯腰的行人留出足够的安全空间。危险呢，可能往往就发生在你觉得它好像还挺稳的那一秒。然后干预。好了，以上就是本期理想 L7 辅助驾驶长测的全部内容。如果对您的选车有所帮助，一键3连就是给我们的最大鼓励。欢迎继续关注真辅助驾驶长测，我是大图，我们下期节目再见。